这可不是奶油奶酪，这是冻坏的奶油。解冻以后像这样油水分离还是不能用，或者像这种打废的淡奶油也千万别丢。想要拯救它其实非常的简单，就和之前教你们做淡奶油的原理是一模一样的。我们先开小火，对冻坏的奶油进行加热。加热的过程中，我们尽量用刮刀不停地搅拌，防止糊底。奶油千万不要煮沸，只要保证里面的油脂全部融化就可以了。然后再趁热将它倒入到破壁机中，这里千万不要选择加热的模式，一般选择果蔬、沙冰、奶昔模式都是可以的。打的时间只需要几分钟就够了，同时也要保证里面的乳汁和牛奶完全的融合。这个时候淡奶油就已经恢复完成 90% 了。等待放凉以后来看一下它的状态，像这样没有出现油水分离的油花，就说明已经成功了。保存方法就是取一张保鲜膜紧贴表面，要确保防止空气进入。拯救好以后可一定要记住放入冷藏室保存哦。一般淡奶油开封以后尽量在7到10天内用完。